挑灯看遍长街的繁华，白胡子老者。看一下，这个人又喝多了，一大早就躺在沙发上，不要等着我来伺候了。看来昨天晚上他们真的去喝酒了，而且还不知道是喝到了几点，先去问一下。老树的枝桠，马蹄浅浅，落一身风沙。沧桑的老妈呀，你皮肤真好啊！天亮了，嗯，几点回的？喂，起床了，我把你的字都捏下来，有听到了，一二清晓那三，变成九线了，现在有频道就起过来了。昨天肯定喝了很多酒，还能不能洗个澡吧，我让被子给你盖一下。挑灯看遍长街的繁华，白胡子这里莫如花，一番寒暄附和月色无暇。忽然昨天晚上我下班的时候，然后就是他那两个朋友过来了，有一个是刚从广州回来的，在那边他那个就是工厂已经关闭了，可能是今年的那个不是很好做吧，我猜他们昨天晚上会去玩的，然后就去 K 歌了。这一次他是刚回来这里嘛，然后就偶尔去玩一下。如果是天天这样的话，我肯定有意见的。家母也抚一曲琵琶，我与琵琶未如一幅画，佳人轻笑纳。沧桑的落花，和那西风去扫马，谁能为我熬一缕青发？那人是你吗？谁在牵不情话？红尘故事在牵挂，夜风微凉，烛影乱心。我有个把月光轻笑纳，沧桑的落花，和那西风。谁能为我一眼望穿流沙？公子是你吗？天地深深，谁人家木叶抚一曲琵琶？我与琵琶未如一幅画。佳人，他喝醉酒了，现在只有我去，开门营业了。愿你被这世界温柔以待，让时间带走错怪与牵怀。愿你目的之中花开不败，抚摸过的春风会再回来。愿你被这世界温柔以待，让被你